这是一条看不见的纬度线，它穿越了四大文明古国，这条线上神秘事件频传。2015年，我们踏上了探险的旅程。有着天下第一奇山之称的黄山，自古就是文人墨客最爱的题材。李白题诗《黄山四千仞，32连峰》，徐霞客留下“登黄山，天下无山”经典名言。黄山何以称奇？奇在哪里？更神奇的是，黄山附近有座花山，有着中国现存最大的古代人工石窟。它是古代废弃的皇陵，还是外星人的杰作？今天科艺就要为大家解开这个神秘档案——花山石窟的千古之谜。我们在北纬30度线上呢，日前造访过了四川，好，见识了这古蜀文明。后来沿着长江，我们到了重庆啊。途经了湖北，这回我们来到了安徽。不过这长江经过安徽时呢，它并不是在北纬30度线上，而坐落在这条神秘纬度线上的是一座山。哪一座山呢？就是大名鼎鼎的黄山。说到黄山，自古呢就有许多的这个传奇故事，赋予它许多的神秘色彩。而这回呢来到黄山啊，当然我们要见识的就是黄山上的一些奇景。过去呢，许多文人墨客来到这边呢，对此都赞叹不已，甚至有人说啊，无玉归来不看山，这个黄山归来不看玉。当然这样的意境呢，得等我们登上黄山才能体会。那现在呢，就跟着科友的脚步呢，怎么样登黄山？不过上去之前，我们要先研究一下登山的路线。看样子很大一圈，对，导演很大一圈。那待会儿我们要从哪边开始？我们就从这云谷寺啊，坐索道，就是坐索道上去。嗯，那今天主要应该就是北海景区。北海景区，然后我们会住在那个白云宾馆。哦、嗯，看起来饭馆很小啊，应该很轻松啊。开玩笑啊，那我们现在出发了吗？对对，东西带着那个，走走走走，好，我们要出发了，耶、yeah! ，走吧，走。累人啊。想起来就很累。来到黄山，你想要登上黄山啊，你可以从这个前山进，也可以从后山进。那么这回呢，选择是从这个后山进，我们搭的是云谷索道。搭上索道呢，哇，没多久啊，我们看到这一旁，哇，这山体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漂亮。那我们上山目的是什么？看什么？上山的目的啊、哦，我知道，其实黄山呢有四绝，哪四绝呢？奇松怪石、云瀑、云瀑还有温泉。那当然，温泉呢不在这山上，好在山底下，而且呢，我们啊也不是很想洗给大家看，可是观众很想看。没有，我也想看。对啊，那当然很期待说可以看到这个奇松怪石，那当然最重要的就是云瀑。或许有人会好奇，眼前所见黄山的岩石不黄，反而是带点青黑色，为何取名黄山呢？其实黄山古称依山，依就是黑色的意思。因为传说轩辕皇帝在此炼丹成仙，所以唐朝时改依山为黄山。在一下缆车后，我们马上见识到了黄山之所以称奇的美景。黄山呢，真不愧是名山之一，游客如织啊！上到山里呢，哇，你就觉得人啊多得不得了。刚刚呢，在缆车里面啊，从这里头往外看啊，看它的山体真的是非常的漂亮。嗯，上到这上头呢，这样看过去啊，更加壮观。哎，小慧，我想问你哦，
下了缆车，你第一个感觉是什么？这里超凉，很凉，对不 对？山下大概有30出头度，这边大概就20几度，那温差其实是挺多的。嗯，那另外远远看过去，很大一片的云海。对，云海。只是呢，这片云海似乎是没有在动，不过没有关系，我们希望在山上可以看到更精彩的云海。那另外有一个奇观呢，蛮好玩的，在这山顶上有很多的石头啊，就是飞来石。说那一颗一颗的怪石吗？对对对，挺有趣的、哦嗯。那其实呢，说到飞来石哦，在黄山上就有一颗非常有名的飞来石，这是来到这里啊要看的一个重点之一。嗯，好了，我们要继续往前走吗？嗯，我想先拍照。好吧，先拍照。耶、真的很漂亮耶。黄山的花岗岩体因长期受风化崩落，形成众多千奇百怪的石峰、石柱，有的形态自然，有的酷似真禽异兽，因而被世人誉为天下第一奇山。离开缆车站后，步行没多久，只见游人如织，我们已经到了今天黄山行的第一个景点。来到黄山呢，最主要我们就是要看这奇松怪石。那奇松啊，这奇松的部分呢，好，我们知道它有这个十大奇松。那像在我背后的这一株呢，好，它就是啊排名第二的，叫黑虎松。可是为什么它叫黑虎松呢？其实很简单，第一个，它外观看过去就很像书法中这狂草的一个虎字。那我们知道呢，这些奇松怪石呢，它们背后都有着传说故事。往往游客来到这边，听到这些故事呢，哇，会印象深刻。那像这黑虎松，它有一段故事哦。据说呢，当年有一位高僧，他来到这边，就在这树下入定。可是呢，迷蒙之间呢，他就梦到了有一只黑虎，好，就坐卧在这松树上。但是呢，他醒来呢，到处找都找不到这个黑老虎。那于是呢，他看这树呢是格外的高大苍劲，那另外枝干也特别雄伟，虎气生威，所以呢就把它命名为黑虎松。黄山的绝妙风景从古至今深深影响来过的游客、诗人与艺术家，留下不少关于黄山的诗词歌赋以及画作等艺术文化。因此黄山除了是联合国世界自然遗产外，也因深厚的文化底蕴被列入世界文化遗产名录中。看这片山呢，非常的精彩。好，尤其呢这样子看过去啊，在左边的这座呢叫什么山呢？好，这叫书香峰。为什么叫书香峰呢？我们可以看到很像是一个书生进京赶考，然后背着一个书架这样子。那在中间的地方呢叫笔架峰。那我们看一看呢，这山峰的上头呢有一个一个突出的，当然有点像这手掌，但是呢更像啊这跨放这个毛笔的这书架。那在书架峰的最右边啊，这最后一个架上呢，哎，感觉上好像有个人在那边垂钓，所以呢这就叫做姜太公钓鱼。那另外呢，在这个书架峰的对面啊，有一个突出的一个山体，好，这上面呢是尖形的，很像是一个笔头。那笔头上方呢还有一棵黄山松，这叫做梦笔生花。那为什么会叫做梦笔生花吗？据说啊，当年李白来到这边看到这样情景，突然感觉上好像似曾相似，因为他曾经做梦梦过在这边，所以呢就叫做梦笔生花。那其实呢看到这样情景真是蛮兴奋的。哎，小伟小伟，我看你拍照也拍得差不多了啊，来到这边什么样的感觉？很漂亮哎，真的。嗯，而且我觉得那个松树很厉害。怎么说？就是它长在石缝里面还可以长得那么漂亮，小小颗的。对啊，那黄山松呢，就是它生命力极强嘛，可以在这夹缝中求生存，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山体上面有很多很多的黄山松。那就是因为它特别的珍贵，据说呢，这当局啊特别规定哦，就禁止啊任何人带着松制品的这个东西进到这里头。为什么？就怕这个病虫害会感染这片山的这些黄山松。对，那观众朋友呢，如果来到这里，不妨发挥你的想象力。其实来到黄山就是要发挥想象力，来看这奇松，看怪石，用不同的角度，相信呢你也可以解读出属于你自己的故事。好，多拍几张照。明代旅行家徐霞客曾评黄山有泰山之雄伟，华山之险峻，横越之烟云，匡庐之飞瀑。另外有句形容黄山的谚语是这么说的：无风不食，无石不松，无松不奇。而在奇松和怪石之后，接下来要登场的就是黄山四绝之中的云海。
我们现在呢已经来到了西海大峡谷，但严格说起来只是在入口处，我们根本还没有进去。对，对，刚刚已经走超多路了。还好，我倒是觉得还好啊。好，没关系，我觉得我们这次出来拍这个节目啊，多磨练啊，练久走多了，自然而然体力就会好。好，好，那其实呢，一来到这你会发觉哇，眼前出现的景观呢，仿佛只有在那种展览中你会看到这种山水画。对，山水画非常的漂亮。对啊，建议观众朋友呢，这个有机会真的是要来黄山一趟。对，因为这样景观呢，真的是啊很难啊看得到，只有在黄山才有。好，那说到这呢，我看看呢，这谷底啊是一片云雾。那接着我们是不是要到这个谷底？对，我们要到谷底嘛，对。那有可能啊，就是我们到了谷底，然后我们也进到这云雾当中。所以待会观众朋友看到这个画面，或许啊这一片都是白的，然后呢只会听到可以我不断的在那边讲，在那边讲，但是呢就是看不到画面。但还是要下去啊。对啦，因为我们总不能说每次都说留点遗憾，下次再来哦。我们这一次呢，就是要到谷底去。我生平第一次这么那不过呢想要把一段旅程走完。真的吗？因为就不想要。对啊，所以呢，观众朋友，之前呢没有走完的旅程都是小灰害的。好，好，那我们今天呢下到谷底啊，但是说不定我们很幸运，因为这云雾呢来得快，散得也快，说不定下去的时候这景观还是一定要漂亮。好吧，那我们就出发吧。好，走。眼前所见云海盘踞在山林间。或墨或出，就如同一幅动态的中国山水画映入我的眼帘中，无怪乎黄山被尊为中国山水画的摇篮，果真名不虚传。进到这西海大峡谷，我觉得眼前的景观呢很像什么呢，仿佛有好几幅啊不同的山水画，有时候明明是同一面山，但是呢你站在不一样的角度看，因为角度的不同，所以你看到景观也截然不同，感觉完全不一样。不过远远看过去，你看现在这云雾渐渐从这谷底深处不断的冒出哦，哎，真的是啊如诗如画。在每个弯角处总是啊忍不住会停下脚步，静静的欣赏它。听说就在我们对面某处山顶上，有着黄山奇景之一的飞来石，不过今天云雾密布，遮掩了我们的视线，不见飞来石之踪影。关于飞来石有段传说故事，就待我们之后再跟观众朋友们分享。这里头呢全部都是雾，而且呢这一段呢不太好走，因为它非常的陡峭，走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哦。对，我们现在呢正走向谷底，但并不是我们的人生呢荡到了谷底。对，可以吗？可以，可以，小心哦，记得在这边真的是手要扶好啊，那有点陡，注意脚下，这时候啊就不要看风景，因为没风景可以看，因为你看看这一旁全部都是雾。果真如许多智者所说，人生中的每条路都不会白白走一遭，若没有到达谷底，也不会发现往上爬的路，来一趟黄山还能充分体会到人生真谛。这趟黄山的爬山过程虽然累，但非常值得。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西海大峡谷的谷底了。好，那我们现在啊选择要搭这个缆车，因为我们要前往天海景区。对，因为我们入住的饭店就在天海景区嘛。那我们可以看到哦，刚好有缆车下来了，这叫轨道车吧？对，好，轨道车下来了。这是新盖的，新盖的，它是在2013年的时候盖的。那如果之前呢没有这样的这个车子的话，你知道怎么上去吗？对，这边有路，就是慢慢的走上去。所以我们今天算是很幸运。对，好，那我们现在出发搭我们的这个轨道车了。好，好，好，走。登上轨道车，我们缓缓从谷底往上爬升，回想这一路走过的地方，过程中的每一步每一景都点滴留在大伙的心里。赶在太阳下山前，我们提早到了今晚落脚的旅馆。我们今天呢住的饭店很特别哦，那因为呢它这个标间或者是这种标准，我们一般呢住的这种房型啊都挺贵的，所以呢我们这一次啊是租床位。那一个床位呢是200块钱，而且我刚刚看一看啊，这个租床位的这个房间呢看起来很像学生宿舍。哎，这边好了，就在这边了，走吧，进来。嗨，嗨，哎，
因为呢，这个租那个床位啊，其实它是男生跟女生分开的，啊、所以呢，你是哪一间？我是隔壁间。啊，你隔壁间啊、哦！我想说，住这边蛮奇怪。哦，这间数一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哇、哦，有十个床位，那一张床200块，哇，其实也蛮好赚的哦。对啊。哦、不是我们赚，是饭店赚。啊。好，还有位大哥在那边，嗨，大哥，哎，你好，不好意思啊，打扰了。好了，那待会呢，导演，我们有什么安排？等一下呢，我们再讨论看看要不要去光明顶看日落。看日落要爬多久？大概半个小时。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对啊，今天导演走到这个脚都已经发软了。那主要是看的几率，刚刚那边预报是40%。哦，几率蛮低的。那日出呢？日出明天也是40%。OK， 所以真的是要碰碰运气了。好，那我们晚一点再来讨论，然后看到底要怎么样。OK， 好，那就是我们住的房间。在大伙开会讨论后决定，今天就不上山看日落，把运气留给明天的日出。所以隔天一早天未亮，大伙就摸黑起身，再度上路。在天色微亮之际，我们抵达了鳌鱼峰顶端，山上已经有不少游客和我们一样，准备一睹黄山日出的奇幻美景。只可惜天公不作美，我们今天运气还是差了点。观众朋友呢，或许啊会听到这稀稀疏疏的声音啊，好，那最主要是雨衣的关系。那陈姑娘，你所看到的啊，就是因为啊下了点雨，所以我们穿上了雨衣。对。对，那不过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旁还是有很多游客，冲着这40%的几率啊，上到这鳌鱼峰要来看日出。那现在是时间大概是5点多了，好，对，已经过了日出的时间。嗯。那很显然的呢，今天天公不作美啊，这太阳公公呢没有露脸，有点可惜。那哎，我不知道你上来这边什么样的感觉，没有看到太阳会不会有点失望？不会啊，景色还是很壮观。对，没错。那其实呢，我们常常说啊，这个留点遗憾啊，或怎么样怎么样的。其实说这个遗憾两个字呢，最主要就是因为没有去努力过，没有去尝试过，好，所以才会留下遗憾。那今天呢，我们算是尽力了，好，也上到鳌鱼峰，好，但是呢，没有看到，只能说是没有缘分。而且呢，刚刚这个小慧有说啊，这边的山景非常的漂亮。这个山体呢是层层叠叠，非常有层次感。我想呢，我们应该不会说这样的景色是一种遗憾吧。好了，那没关系呢，我们在这边呢欣赏一下风景。待会我们还有一整天在黄山的行程，还要继续努力。对，加油。好。对啊，还是一样很漂亮。对啊。今天的黄山虽然少了日出奇景，但烟雨朦胧中却多了几分静谧神秘之感。虽然此时风雨还不算大，但黄山善变的天气让我们也不敢多做停留，立即出发往前山方向前进。这段路呢，我不知道那个小慧有没有这样的感觉，是我们爬这黄山最辛苦的一段。对对，这段叫什么呢？叫百步云梯。那为什么会叫做百步云梯呢？一般啊，如果我们爬这山路走这石阶啊，通常呢回头的时候都看得到来时路，那甚至一旁你还摸得到就是山壁啊，我看得到一些可能有树林。不过很不一样的是啊，百步云梯这两旁呢都是悬崖峭壁，而且呢由于它非常的陡峭，加上这山路有点蜿蜒，所以你这样回头看一看，你几乎是看不到你刚刚走过的路。回头看有点恐怖。对，所以呢古人啊在爬这个百步云梯的时候啊，他们就形容说爬这个很像什么？爬天梯。对，爬天梯，然后就把它叫做百步云梯嘛。对。那但是呢来到这个黄山啊，这个一路上爬过来虽然很辛苦，但我后来想一想为什么那么辛苦呢？最主要因为我们是赶着要拍摄，所以在行程上我们是走得比较赶。那像是一些人游客来到这边好，赏赏风景，走几步再赏赏风景，这样反而是比较不会那么辛苦。走，只差几步路了，加油。好，其实在百步云梯这里有分两条路，除了局上的云梯外，还有另一条路较长但较为平坦，所以观众朋友如果心脏不好或体力不行的话，还是可以选择另一条路走的。哇，刚刚经过这个走道呢，哇，两边啊都是悬崖峭壁，所以呢形成了一个风口啊，风真的是大了，快被吹跑了，而且呢天气很冷，下着雨。那我们远远看过去呢，就可以看到那边有一个建筑物，就是玉屏楼，那就是我们这一趟啊在黄山行程算是一个终点站。那到了玉屏楼，我们就要坐着玉屏索道下山。耶耶！但是呢，
到玉屏楼还有一样东西很重要，也是我们这次来到这边参访的一个重点，就是迎客松。其实呢，远远这样看过去呢，就可以依稀看得到了。但是我们当然不能让观众朋友远远的看，我们肯定啊要走近一点，去好好的瞧个仔细。好了，估计还有半个小时的这个路程啊，那我们现在呢就出发，要被吹走了。在玉屏景区，除了迎客松外，还有黄山两大主峰是精彩景点，包括黄山第一高峰莲花峰，以及最惊险的天都峰。不过由于山上下雨的关系，这种天气怕雷击，所以两大主峰并没有对游客开放。终于在走了一大段上下坡道后，我们走到一处人声鼎沸之地。我们现在已经来到前山了，来到这边你会发觉这边人特别多，对，而且拍照的人特别多。看看这旁边呢，这拍照还得要排队，究竟为什么呢？一方面呢，这里算是前山的入口，再来呢，这边啊有一样东西非常特别，它被列为是十大奇松之一，而且是第一名。啊，这个松树是什么呢？就是啊，迎客松。对，迎客松。而且呢，这迎客松啊，就在我的背后。看看啊，这个迎客松啊，它的这个外形真的是挺有趣的。对。怎么说呢？我们知道这个黄山松嘛，它有一种特性啊，就是呢趋光性。啊，太阳在哪个方向，它就往哪个方向来生长。所以呢，你远远看过去，很像是一个人弯下腰来，然后欢迎你来到黄山，就叫做迎客松，这非常有趣啦。对。那另外呢，其实啊，因为我们这一次呢是从后山进前山出，看到迎客松就代表我们的在黄山的这个行程啊告一段落，告一段落啊，终于、啊、好，既然说到这了，我问问小慧了，小慧你这一次来到黄山有什么样特别的感觉？哇，这个路真的是很难走哎、欸。然后呢？然后看到云海，我觉得蛮值得，虽然很累。对，就是虽然累，但是有看到一些奇景，觉得很值得。那我们知道呢，有句话那么说了，登黄山啊，天下无山。那关于这句话的解读呢，其实啊有好几种。其中一种解读就是说，当你看到黄山这样的奇景，你内心会有一种感动。什么的感动呢？就是啊，曾经沧海难为水，除却巫山不是云的这样的一个感动。那另外一种呢，就是当你啊登过了黄山，你知道这爬山的辛苦，以后啊只要看到山啊，你就会有一种抗拒，甚至是恐惧感。那其实呢，我想小慧你是属于后者吗？对。好了，那其实我这一路上在爬山的过程，我也不断在想，因为其实来到黄山，你看这种奇景啊，我觉得来到这边的游客啊，你必须要就调整你自己的步调，啊，放慢你的脚步，因为不论是奇松、怪石或者是云海，真的是值得你细细去品味，而且呢，唯有细细品味，才能品味出啊一些道理在。好，所以呢，我觉得这很像什么？很像人生一样。你可以呢庸庸碌碌啊走得平淡无奇，但是你也可以用点心啊，让你的每一步啊走得更加的精彩。好了，这是我来到黄山的感觉啊。对对，那接着呢，因为我们今天呢我们爬了这个两天黄山啊，但是我们今天下山时间有点早哦，还没有到中午时间。那下午呢我们还有空出了一堆时间，你要怎么安排？我们如果回到屯溪，我知道那边有个老街，对，我们可以去那里走走。啊，有屯溪老街，这样子好了。你看我们两个都感觉上好像有点狼狈，不如可不可以让我们先这个回到饭店啊，可能洗个澡休息一下，然后下午的时间我们再去。行啊，行，可以。好，而且呢，跟观众朋友预告一下，明天的行程同样很精彩，因为我们要去一个地方，这地方非常的神秘，它有千古未解之谜。这地方是哪里呢？就是花山底湖。好了，跟着我们一起期待吧，走走。明代旅行家徐霞客曾两度游黄山，留下了登黄山天下无山这句赞美词。今天虽然下起了雨，让我们赶路错过了一些景点，不过这两天走下来也算充分感受到黄山之所以能成为天下第一奇山的道理了。在下山稍作休息后，冒着大雨我们来到屯溪老街。花山迷湖的由来说法可以说是五花八门，甚至有人大胆认为这是外星人的秘密基地，或是废弃未修完的皇帝陵墓。不过不论哪种说法，至今都没办法以科学的角度解释，完整的让人信服。下段回来我们将为您一探花山迷湖的神秘档案。
我们现在已经来到屯溪老街。那说到这屯溪老街呢，它算是了屯溪最早的商业街。那我们知道这屯溪老街距离新安江呢是挺近的，所以过去啊，就惠州商人他们出做生意嘛，然后会在这个屯溪老街这边设置一些仓库来储藏他们的这些货物，并且呢这边做一些小生意。所以呢，从以前到现在呢，这屯溪老街这一带是非常的热闹。而且看一看，你知道为什么要叫它老街吗？为什么？因为建筑都很古老。对，它建筑呢看起来都非常古老，而且呢，这类房子呢非常有特色啊。我们称它是徽派建筑。那你知道徽派建筑有什么样的特色吗？它们都是白墙灰瓦的建筑。对，没错啊，看起来呢真的是非常有味道。对，那尤其呢，我们知道我们之后的行程是不是你有安排说要到一些古村子去？对，因为这里只是市区，我们之后会去就是会去更乡下的地方，看更多更古老的村子。好，那太棒了。那我们知道这个屯溪老街这边啊，这个商品卖的是琳琅满目啊，这有这个卖吃的，还有卖一些手工艺品。那待会呢，我们就好好在老街里面搜集一下。好，走走。这条起源于宋代的屯溪老街，自明清时期便发展成为徽州地区物资的集散地。虽然只是条短短的街道，却也处处暗藏着古徽州博大精深的文化。走在这屯溪老街当中呢，有看到一些店啊，就挺有趣的，尤其是这家店，这里面呢感觉上也是卖一些很有特色的吃的东西。但是卖的究竟是什么呢？看看它的名字，它写着徽墨酥、鼎氏酥、长生酥，还有黑片酥、白片酥，说不定啊这边可以试吃。我们找个行家啊来问问看。好，嗨，你好。你好，进到你的店里面，我觉得你这看起来很像是茶点，是吧？对，这个是茶食点，就是我们徽州当地的一些特产。像这个呢，就是当地最有名的这个叫徽墨酥。徽墨酥是根据徽州文房四宝徽墨的外形去做的。所以说每个打开的徽墨，它像墨样一个外形。就这样子一块，像墨一样。很想把它拿起来直接磨。磨就是能吃的那种墨水。可以尝一尝这个徽墨酥。好 ，OK， 好啊，其实可以。哇，可以吃麻酥的。在吃之前呢，一定要先闻一下香气，对，然后放到嘴巴，它入口就会即化。感受一下。真的完全不用咬，它直接就在嘴巴里面化开。芝麻的味道很香，很香。好，那另外这个呢？这个呢就是红色纸包包装的，取名为鼎氏酥。对，那么它采用的工料跟这两款不一样，它是白芝麻，但是你会发现里面有一圈一圈的麦芽，这个就是白芝麻加麦芽糖。我们小时候经常吃的一个。我有听说过，说这个鼎氏酥是不是跟你们当地一个习俗好像有关？对对对，就是逢年佳节家中必备的，就是过年我们会拎着两包红色的鼎氏酥去拜年，就希望别人家红红火火。然后吃完这个鼎氏酥呢，老人家他会给我们那个钱包在这个纸包里面，希望我们以后长大都会当红包用。对对对，哎，这很好吃啊。真的吗？白芝麻。对，白芝麻的，就加了麦芽糖在里面。我觉得这三款呢，就吃起来就是共同的特色。那第一个呢，就是它就保留它原来这个原料它本身的一个香气。那再来就是入口即化。而且这个麦芽它是渐未消失的，老年人吃非常好。这三个是酥点。既然是吃茶点，当然少不了主角茶。就这样一口茶，一口茶点，茶点中过着茶的苦涩味，茶也减轻了茶点的甜腻感，真是完美的组合。由于雨越下越大，我们没在老街多做停留，也就结束今天的行程，回旅馆让走了两天山路的双腿好好休息。下了一夜雨后，隔天一早雨过天晴，今天我们就要去花山迷窟解开石窟之谜。不过在这之前，我们先走一趟齐云山，补充一下在黄山。搭了这缆车呢，我们现在来到了半山腰。那我们现在呢来到一处景观台，这个景观台叫什么呢？叫望仙台。站在这边这样子看过去啊，可以看到山下的景观是一览无遗。尤其呢，身为观众朋友透过画面可以看到下面呢有一条江，而这个江叫什么呢？它是新安江的支流，叫横江。而且看到这个横江呈 S 状，所以看过去啊很像什么呢？很像八卦中的太极。那说到这齐云山有两样东西挺有名的，什么样东西呢？第一个就是它的丹霞地貌，第二个就是它的道教文化。
那究竟呢这里面呢有什么样的传奇故事，待会呢沿途再跟观众朋友好好的分享。现在呢就跟我啊就深入其境，好好的感受一下这里的仙山灵气。齐云山距离黄山市区33公里，和黄山南北相望。古称白岳的齐云山，因为丰富的道教文化以及众多仙人在此得道成仙的故事，让它成为中国四大道教名山之一。我们现在来到了齐真岩，好，那这里呢是齐云山的第一座道观。说到这座道观呢，有一段故事啊，可以跟观众朋友好好的来分享。那话说呢，在唐咸元年间，有一位山东明道，他来到这边，就觉得呢这个地方很适合修行，于是就在这边就结草庐修真。那当时呢，有香客就看到有道士在那边修行，于是他们也纷纷上山来参拜。久而久之呢，后来甚至还有这个香客啊，就捐钱来这边盖这个道观，像是我背后看到这个牌楼。好，它就是明代的时候修建。那其实过去他们建这样的道观是非常简单的，就是呢依这个崖壁啊，好来建造。那上头呢可能用这个砖瓦，好来弄它的这个屋顶。那另外呢，当我们看到现在看到呢，就是这个屋顶当然已经塌了，但是呢这感觉挺熟悉的。怎么说呢？这很像我们之前在榆木寨以及船头寨看到的崖壁居。所以呢，我认为呢，啊这处应该就是神明的崖壁居。齐云山上的道教历史至今已流传1300多年，仙山的灵气自古以来一直吸引道士前来此处修行。当地传说有一年真武大帝云游四海，访遍了所有名山，最后相中了齐云山，在这里留下一段和黄山有关的传说故事。现在我们来到了一天门。那像这样的天门在齐云山啊，一共有三座。说到的天门呢，就要有一段故事啊，可以跟观众朋友再好好来分享。据说当年真武大帝来到了这边，好，眼前啊出现了这一面石壁，这石壁呢挡住了他的去路，所以呢当时啊他就很生气啊，就出脚啊重重的一踹，结果呢就踹出了一个石门。但原本这石壁里面的石头跑到哪边去呢？据说就是被他踹到了这黄山，成了飞来石。这样想想呢，其实早知如此呢，我们应该啊就来到这边，好让真武大帝狠狠地踢我们一脚，我们直接呢就飞到了黄山，好当时呢就不用爬那么辛苦。不过这故事听起来真的是挺有趣的。有人说徽州四面环山，藏风聚气，有着绝佳的风水，因此才孕育出黄山和齐云山这些名山胜境。在参观完齐云山下山后，我们驱车前往今天主要目的地花山迷窟，带大家一探迷窟未解之谜。哇，我们现在呢已经来到了花山迷窟。那说到花山迷窟呢，这个名字啊，光是听这个名字就觉得挺耐人寻味。为什么呢？这中间有一个迷字，代表着什么呢？就代表了它有很多的未解之谜。那说到花山迷窟，最早呢是发现一座石窟，但是陆陆续续啊发现了36座。那说到这石窟呢，最特别的是什么？它最主要并不是天然形成的哦，而是完全是用人工开凿出来。那我们刚刚有说到，就一共有36座石窟，我们当然不能啊，就一一的带观众朋友去探访。那我们就挑了几座是特别具代表性的，而且呢，像是在我背后这座是35号石窟，它据说啦，它是最大而且是最壮观的。那另外有座石窟也很特别，因为啊，听说那边有一面湖。那说到湖呢，可以我就想了，要是可以在湖面上划船看石窟，哇，别有一番滋味。不知道可不可以，待会去那边才知道。那现在呢，其实我们今天的天气真的很热，来到石窟旁你就觉得说，哇，这天气也瞬间变凉了。好，看看小薇已经在那边了。今天超凉。真的吗？好吧，那我们现在就进去吧。花山石窟群历史上从无相关记载，直到2000年时才被当地人所发现，之后就吸引许多专家来此考察研究。目前发现的石窟历史痕迹最早可追溯至晋朝，但究竟为何开凿，开凿用意为何，或许继续深入石窟内，我们会发现一些蛛丝马迹。
真的是越到里面呢越凉，对不对？对啊。会不会冷？不会，好。会冷吗？有一点的。有一点，是不是？我倒觉得这个天气蛮舒服的，然后吹冷气，而且你有没有看到上面很多这种开挖的这个痕迹，很清楚，对不对？对。这让我想到那个时候呢，在这个土耳其啊地下城的时候，我们就看到它这个开挖的方式，其实跟这个蛮像的，也是这个痕迹，因为这对刮痕几乎是一模一样，墙壁啊、天花板，那同样的都是很凉爽、很舒适的这样的一个气温。那另外呢，来到这边啊，也蛮熟悉的，因为有点像这在广州，好那时候在莲花山采石场的时候，看它采石的那些痕迹，跟这个痕迹啊，也有点像。虽然我都没去过，对，那我知道来之前你做了很多资料嘛，它有很多种说法，就说这个地方究竟这石窟为什么会形成，好，说说看。有那个越王勾践秘密练兵的地方，是，然后还有他说以前是盐商屯盐的地方，对，因为我们知道那个徽州那过去有很多盐商嘛，对，啊，就是找个地方放货。采石场的说法，对对对，甚至我还听说一个蛮特别的拜火教的一个秘密的一个神坛、就在这个地方。好，那很多种说法啦，我觉得听听感觉上好像都有可能，但是呢我看一看这样的一些凿痕啊或什么的，我是挺相信说它过去可能真的是一个采石场，加上这一旁新安江，对，然后可能就近嘛，很方便，你石头采了之后借由水运的方式运到这个其他的地区，所以我觉得采石这样的说法是还蛮合理的。对，好，看看这里面呢真的是蛮深入的一个地方，好，那给我的感觉呢里面啊真的是挺大的，而且也非常的壮观。那来到这边呢是第36号石窟，这个石窟呢很特别，它名字叫原始石窟，但为什么叫原始石窟呢？因为我们可以看一看这个洞口，好，当初发现的时候就是这个样貌，它没有开挖。那说到这些石窟啊，最早呢在5060年代，相传当初呢有个农夫，他上山采药的时候不小心啊失足掉到了一个洞口，然后就意外发现这样的石窟。那发现这样石窟之后呢，是一直到了1999年的5月初，好，当地他们才开始是有计划性，好，有组织性的来开挖。于是呢当时就开挖了几座石窟，包括我们刚去的35号石窟。那其实像这个石窟呢，我们这样走过来，好，你看它这原始的这个样貌，你不会觉得它有什么特别的。所以呢当地人啊，很多人他们都说他们小时候啊常常会来到这边，然后就在这个洞口啊这边玩耍。那据说这石窟当时呢也开挖出了一些出土文物，那追溯到最早呢曾经开挖到晋朝的一些文物，像是有一些陶器啊之类的东西。那不过呢就有专家推测，他说这石窟存在着这个年代应该是更久远，所以呢就有所谓的越王勾践，好，当初呢可能为了等待伐吴的过程当中，在这边秘密训练他的一些士兵，这样的一个说法。那不管是哪一种说法啦，其实至今呢都是一团谜。那现在呢就带观众朋友去到另外一个开挖出来的石窟，就是2号石窟，走。我们现在呢已经进到了2号石窟，那跟刚刚这个35号石窟啊进来的感觉很不一样，因为这个35号石窟它特别的大，那但是呢进到这边啊有一种很奇幻的感觉，而且呢感觉比较清幽一点啊，比较秀丽一点，还不错，很漂亮，对不对？我比较喜欢这个洞的感觉。好，怎么说？就它有一潭潭水在中间，对，然后很像那个武侠小说里面练功的地方。哦，是啊，而且呢，他刚刚说的这潭水啊，你看到它完全没有这个水波纹，所以呢，它的倒影啊特别的漂亮。你这样看过去啊，你仿佛看到很像是有这上下两层，对，对，非常清楚。对啊，你刚刚说的那武侠小说，你就走进来真的有那种感觉，就很像那个侠士，然后在那边飞来飞去。对，你要不要试试看？我不会，你说轻功水上漂吗？对啊，好了，那待会呢，一样我们要进到这个洞里面呢，去好好的走一圈，感受一下。好，那会不会有这种想要在那边大叫的感觉？要吗？好，来啊，好啊，好啊，那我们就一起来喊一下啊，来，一、二、三。我觉得你耍我。好了，因为里面游客很多了，好，我们就在里面好好的参观。走。2号石窟又称地下长廊，洞深有146公尺。虽然面积没35号石窟大，不过洞内众多石柱巧妙分布，错落有致，别有一番韵味。走在其中，犹如置身于仙境。
二二十窟，你看这边啊，一样的开凿的痕迹。嗯。不过呢，哇哇，来到这个区块，你就觉得特别的漂亮。这里真的是旁边的水完全没有痕迹，啊，它没有那个水波，嗯，所以呢，你看到这倒影特别的清晰。那你们觉得那石柱好像开凿的，好像是那种刻意的去把它弄了一个造型在那边，就一座一座的，真的是很神奇的景观耶。对，其实刚刚在那个35号石窟啦，因为刚刚说到蝙蝠嘛，其实这边一直都有蝙蝠在。对，好，那最早呢，其实刚刚在35号石窟那边是不是有一个叫做蝙蝠厅的地方？嗯，那个时候为什么叫蝙蝠厅呢？就是因为刚开凿进去、开挖进去的时候，然后呢，这蝙蝠呢，这一大群呢，受到惊吓，全部往外飞，哦，那大家都被吓了一大跳，所以后来那个地方就叫做蝙蝠厅。哇，真好！离开2号石窟前往24号石窟途中，我们先搭乘过一座小湖，没想到要进24号石窟前，还要再换搭一次船。原来我们误以为石窟内有座大湖，其实是整个24号石窟就浸在大片的湖水中。哇，开始消暑了。对啊，今天天气真的是很热。那我们刚才看到这个石窟，刚刚其实远远看啊，就发觉到它规模好像并不是那么的大，嗯，啊，但是呢，不要以为它这么小，因为呢它是往下发展的，嗯，啊，像这边的这个深度啊，大概有18公尺左右，也就有6层楼高，所以光是用想象你就知道说，当初开挖啊是多么大的一个工程。没想到上面那么深呢。对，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当然它就是开挖之后呢，这旁边都是石柱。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呢，就是在我们眼前啊，这个地方要通过的话，你必须要把身体稍稍的弯下来。可以摸到上面的。哦，对，我们可以摸到这上面。可以摸水。对，上面还有水珠。对，应该不是蝙蝠尿尿吧？没有味道，就是土的味道。快撞到好了。对对对。然后我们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很好玩，就是你船经过的时候，头要低低，不只要低了，而且你身体要趴下来，因为呢，你会发觉你跟这个天花板已经非常接触。超低。那当然这个地方是有点危险的，因为你这样撞到，你就好不轻。哈哈哈哈哈。来到这边小心一点，哈，头要放低，身体要放低。好，可以。好，耶，过关。嗯。真蛮好玩的，对不对？嗯。蛮有趣的，蛮有趣的，而且它也蛮那个贴心的啦，旁边也放了几个这个救生圈嘛，就怕虽然这区域很小，但不小心如果像刚刚那边撞到了或怎么样啊，你随手都可以抓可以救命的东西。又一个啊，又一个又一个，这个更低了，它低一点。哎，真的会中吗？对呀，对呀。哇，蛮有趣的，而且看到呢，又有另外一群人来了。那一样嘛，你看到这上面那个开凿的那个刮痕，其实跟我们在35号窟、在2号窟看到的是一样的，对，痕迹都是一样的。其实远看真的还蛮壮观的，嗯。而且你远看，当然如果扣撇除这个石柱不要讲的话，你会觉得它是一个很天然的景观。对啊，对。然后你仔细一看，看到它的墙壁上一些刮痕，你还是说哦，原来真的是人工开凿出来的。嗯。除了花仙石窟外，近年来在花仙附近的社县烟村，人们又发现了36座古代石窟，也同样是人工开凿而成。这样在黄山脚下加上原先花山石窟的36座石窟，就有了72座石窟，使得黄山的石窟之谜越来越让人难以理解。待了30度的旅程呢，我们第一次啊来造访了安徽，那同时见证两样奇迹，第一个是大自然的奇迹黄山，另外是人为的奇迹，也就是花山迷窟。但黄山呢，仿佛穿行在一幅幅的水墨画中，这感觉呢，既真实又梦幻。为什么梦幻呢？因为映入眼帘的竟是一些奇松、怪石，还有云海。那为什么会说很真实呢？因为在爬黄山的过程当中，一开始你会觉得你的双脚是有点酸，接着呢，会感到有点痛。再来你就觉得这双脚不听使唤，甚至呢就举步维艰，所以就感觉真的是很深刻。那说到花山迷窟对它的第一印象是什么呢？其实当天呢我们在花山迷窟的时候，哇，这天气非常的闷热，突然进到石窟里面啊，很像进入冷气房。那我觉得呢在石窟当中啊是一种享受。
在石窟里面，你看到这石壁上人为啊这开凿的痕迹。其实当时我在想啊，过去我们常说啊，跟大自然啊比较下来，我们觉得人类是渺小的。可是看到这样的人为的奇迹之后呢，心里会觉得说，其实人类如果呢这聚在一块，那同时进行一件事情，日积月累，它一样会创造出奇迹。我们常说啊，在北纬三十度上，我们看到了很多的奇迹，总觉得说这个东西会不会是外星人做的？当然有可能啦、啊，或许真的是外星人做的。但是呢，同时啊，这句话也相对的是忽略了我们人类本身的力量。因为我相信，我们人类的力量只要透过努力，还是可以创造出很多不可思议的事情。好了，接下来就安徽的行程，我相信会更加精彩，就请观众朋友跟我一起期待。风水是中国历史悠久的一门学术，深深影响中国人的食衣住行各方面活动。古徽州地区的黄山有着奇特的风水信仰，他们建造了船形、牛形以及八卦格局的村落。这些和风水有何关联？下一集的北纬三十度，可以我将带您进入这些神秘的风水宝村，揭开风水学的神秘面纱。